他减肥。对、欸，他有经典啊。来，金丁啊，等一下，我们有三烧四人的，两烧双人的。啊，双人的，我想跟家里先讲。那其他同学呢？一样，一个同学带三，一个同学带三个。啊，所以等下我们还是用轮流的，因为老师今天下午学生比较没有那么多。啊，所以下去的时候，你这样。会有一个选手带三个。有。所以这样，我们把早上那些动作再把它复习几次，复习几次之后，那叫学长带你们再多绕一圈，知道吗？就到立德锦桥再绕一圈，然后再一个换人。那上来的，如果他们两个都还不错，哎，可以的，那我们再换的去单的，体验一下翻船的乐趣。好了，距离不会太远，大概五公尺这样的距离啊。啊，单人的一个动作要领，请你要记得哈。不会吧？你在四人的地方，我们有没有做的话？有没有？有啊，四人出去的时候不是有这样。他们已经上船了。